要水吧？有水吗？有水就不要。水不多了。要。那你接点去是吗？啊。行。哦，这是知道水。大家好，我是曲阜的蒋哥，给客户家清洗地暖。这个客户刚换的这个分水器，就顺便再清洗一下。这也是买的二手房吧，地暖一直没有清洗过。对，因为说这个地暖吧，如果什么时候多长时间清洗为好呢？就是感觉到室内的温度，大不如以前了，或者是供暖呢，就是说感觉不是太暖和了，效果不是太好了。这个时候呢，就可以选择清洗地暖。一般吧，2年，一清洗是最好的。当然，如果说1年一清洗是更好了，1年一清洗是最好的。2、3年吧，就尽量的必须清洗一下。看这个地暖清洗，还是非常脏的。时间也可够长的了，你看多长时间了？你看这个管子有多脏，还没开机器呢。可以了。已经清水了。大家好，我是曲阜的蒋哥，这里是康达锦华苑。这个客户家，那种地暖的分水器那个地方有个循环泵，想吹掉它，咱就过去吹一下。就是到冬天的时候，那个热动劲儿就忘不了了。对，把这个循环泵吹它就行。吹它之后再把它连起来，就那么弄法就可以。忒硬哈！哎呦我的娘哎！还有点水里头，有点布。不开吧还稳。你本身这个安错了？不是，我跟你说。没安错，我跟你说。这个泵其实对咱正常的热力的压力来说没必要装的。它其实循环都很好，家家户户都有，没有很少装的。但是你装了吧，它会影响邻居，这样。其实一般意义不太大。没有过。这个接的时候不要这个去掉吧。去掉吧。去掉这接点新的，你要带着它再接一个。接头多了。我考虑它这个不一定接的很好。行。这个从第二阶段能新。我看他这个接的不专业，应该接到这里。对，应该接到回旋。对，是往外拽，给你往外拽。不能往里拽，口径很小。加上一路出来弄个暖气片，会不会效果好点？没必要。没必要。我这个温度，结果你也不给他打。我给他打吗？没事，你忙完再说吧。
这个今天买的这个件儿啊是飞雕的，没买连塑的，因为那个店儿没连塑的。我查了一下，好像飞雕比连塑还好。行，飞雕10大品牌之一吧。飞雕以前没用过，以前都是用连塑的。它实际上说取决于中转站、换车站，对，给你们提供调这个时间段是吧？温度。实际上晚上它可能会停，用量大，它可能它都会停。因为考虑嘛吧，它考虑你睡觉了，对，你睡着你不知道。我考虑的是这个。你在被窝里边儿，你知道多少度，冷面也不知道。早晨再开，早晨5点钟开。对，7、8点钟这都烫脚。它随便省点能量的话，它得省多少钱啊？烫脚哈，那个时候就是开始烧了，开始有供暖了。行，他都清楚了。这个你买那个别墅600多平方，6百多万，家具厂4公园，老板。大家好，我是曲阜的蒋哥。我还没咋清理过呢。那个水管你得给我得讲水。还磨了，它这个空隙少。今天太阳还挺毒的。这个太阳能的清洗啊，有的时候吧，就是说这个桶里边的水碱太多的时候，它下水的时候呢，会从这个下水管水碱它都会冲出来，冲到我们的花洒里边，冲到我们的身上，所以说也会影响这个热水的下水的水流。有的时候我们太阳能觉得会水流很小，热水小了，有的时候与这个出水口被水碱堵死有很大的关系，所以说就要把桶里边的水碱弄出来。这里边也有水碱，它水碱多的话也会影响，整体也会影响咱们太阳能的水量。就是说水碱一多了，水量必然就少了，所以说有的时候还是有必要清洗一下的。这个太阳能啊，就给它清洗完了，没事了。大家好，我是曲阜的蒋哥。